今天要介绍的是恐龙造型声光软弹枪。这款呢，它是非常酷炫的三角龙造型软弹枪。那它有2个款式可以给客人做挑选，一款是蓝色，一款是绿色。那它还有附赠软弹枪以及标靶。那适合的年龄呢，大约是6岁以上的小朋友哦。介绍一下玩具的细节。那我们内容物呢，有1只恐龙的软弹枪，有6发的安全软弹，以及3个恐龙的标靶。那这些呢，颜色都是随机出货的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软弹的部分。那我们总共呢有6只软弹，有3只呢是实心头，有3只是吸盘头。那它这个材质呢，下方都是软胶泡粘，这样直接这样弯折它，放掉之后它就会慢慢恢复原状。那上方的实心头地方跟吸盘头的地方，它也是属于软胶的材质。那这种材质呢，打到的都不会痛，非常适合给年纪比较小的小朋友一起来玩哦。那我们公司呢，也有另外贩售100发的补充的软弹，那材质跟规格都是相同的，那欢迎来做加购。这3个标靶呢，它分别是不同的图案跟造型的恐龙，那它上方呢都有一个标准的准心，所以你可以朝着这个呢直接发射子弹。那它一开始的时候呢，它其实是跟底座分开的，那它这个是使用厚纸板，所以呢收到之后呢，直接插上去之后呢，就可以当做你的标靶咯。介绍一下玩具的细节。那这款呢软弹枪呢，它这边使用的材质呢是高级的 ABS 塑料，它的边缘的地方呢都有做光滑的打磨处理哦。那小朋友在玩的话呢，都不会刮伤手，家长可以放心。那它的光滑的材质呢，其实可以看到它有些地方呢是做磨砂质感的，所以它的质感摸起来是蛮好的。那用料呢也非常不错。那呢，它的扣扳机呢是在这里，所以手呢是这样握拿。它的尺寸呢非常符合小朋友的尺寸哦。那这整体结构呢，它是以三角龙为设计的概念，所以它这整个呢是一个三角龙的造型。那这个是它的前脚，然后后面还有它的尾巴。那它长得非常的帅气，而且它的关节呢是可以移动的，像它前方这个前脚呢，它是可以这样转动，所以它其实是可以收合起来的，它会变换不同的造型。那尾巴的地方呢，它也可以往前这样子收在这个枪的上方。那它的嘴巴的地方呢，也可以开合，非常的可爱。它这样子变换造型之后，就会变成是像是一把这样子的枪。那上方这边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地方呢是一个备弹孔，也就是说我们的软弹呢可以先放一个在这边准备预备使用。那它的嘴巴里面呢，它其实就是一个放子弹的孔，那这边呢就是从这里发射出子弹。那这边呢，它这一款枪它是需要放入3号电池2颗，那它放入的电池的位置呢是在下方这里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里有一个螺丝的地方，那我们先把这个螺丝解开。那打开之后呢，可以看到这边呢，它需要装入2颗3号电池。那这个电池呢需要另外购买，请使用全新的碳芯电池，请勿使用碱性电池哦，因为碱性电池电压过高，容易将玩具弄坏。那玩的过程发现它的声光效果呢没有办法正常发挥的话，请更换新的电池。那我们现在呢就把我们的电池呢装进去，然后扣进来之后呢，这边的螺丝呢再把它锁回来。装好电池之后呢，我们想要来示范一下它的声光效果咯。那我们现在呢就直接按下扣扳机的部分，好，准备。然后它这边呢，眼睛的地方呢就会有闪烁颜色光芒。那我们再按一下，这个是拟真恐龙的叫声。这是模拟呢在战斗的时候的音效。那所以它所有的音效呢，总共呢就这3种会不停的切换。那如果说你按下扣扳机之后呢，不要放掉的话，它的音效就会持续哦。那我示范一下。那我现在就是持续按着不放掉，那它的声音就会一直持续下去。然后我现在放掉扣扳机，那我再重复按。
那现在这个恐龙叫声呢，就会一直持续下去。所以呢，如果呢家里面呢有年纪比较小的小朋友的话呢，也可以像这样子呢，不加装子弹，就直接来当做声光枪来玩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示范射击咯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先将这个软弹枪呢，要把软弹呢装入进去。那前面介绍到呢，上方这个是备弹孔，我们就将一颗子弹呢放在里面，然后推到后面就可以了。这个呢，就是需要的时候再把它拿出来。那我们要发射的子弹呢，要装在恐龙嘴巴里面这一个，然后一样呢推到底。好，那这支小枪发射出去的话呢，是需要拉它后方的这个枪膛。那我们拉的话呢，就是这样子，用力的往后拉，然后有卡声。好，放掉，要拉到底，它才有办法卡住，然后放掉之后，这样子我们才有办法射击出去哦。那我们就直接呢瞄准我们的标靶。然后呢，按下我们的扣扳机就可以发射出去。好，准备。那我们先瞄准好我们的标靶，好，发射。这样子呢，就射击成功。所以呢，小朋友在玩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刚刚发射出来的这个位置呢，直接把刚才这个备弹孔呢上面的子弹直接推到它嘴巴中间，然后一样的动作呢，从刚才这样子拉它的上膛。一定要拉，听到那个声音，放掉，这样子才可以哦。好，准备，好，射击成功。最后呢，特别提醒一下，请注意呢，请勿朝着眼睛以及身体重要部位射击哦。也请家长特别留意，不要让小朋友受伤了。那接下来呢，准备再加装我们的子弹，手拉上膛呢，瞄准就可以直接再发射咯。那以上呢，就是这一款恐龙软弹枪的介绍。